刚才的这样的一个思路，具体的可以描述成这样的一个图，也就是说，我们可以允许我们的每一个节点长胖，它不再是像我们常规的二分叉角树那样，每一个节点只拥有两个分支，实际上它可能会有多个分支，有多少就是多少分支。那么为什么会有这么多分支呢？其实就是在于它有可能会在不同的版本指向不同的后代，因为在每一次版本的更换的过程中，它们比如这个节点都有可能会改变它向后代的指向。每改变一次，我们在转移到新的版本的同时，我们还可以将它以前的版本记下来。那么在查找的时候，如果一旦找到了这个节点，我怎么来判定接下来我到底是应该使用它的哪一个孩子指针，沿着哪一条路径继续搜索下去呢？为了能够支撑那一点，我们不妨再给每一个分支增加一个域，就像这里所指示的那样，每一个指针我们都给它记一个时间，我们称之为时间标签，就像在邮局里寄出的每一封信都要啪盖上一个章的一样，一个 timestamp 要打上去。那么这个 timestamp 对应的就是对应的那条引用那个孩子生成时的那个时刻，它在第几个版本开始出现的，以及在第几个版本又被改变了。那么请注意，即便是有一个指针改变了，它原有的记录还在那儿。不要忘了，在一个 persistent structure 中，我们每一次的查找除了要给出那个关键码 key 以外，我们还需要给出一个关于版本的 ID， 比如说叫做 number of version。 这样的话，那个 number of version 实际上就可以起到一个时间的作用。利用这样一个时间的标记，我们就可以在所有这些时间标签中进行比较，找出来相对于刚才所指定的那个版本号而言，最新的那个版本是谁，那么相应的那个引用也自然就是我们查找的下一步的去向。当然，作为一颗逻辑上的 BST， 我们在任何一个时刻，其实最新版本都应该有两个分支，难道不是吗？一个是向左的左孩子分支，一个呢是向右的右孩子分支。在我们常规的 BST 中，这个需要来判断的，我们分别用 left child 和 right child 两个引用来标识它。现在呢，我们有很多个孩子指针，我们分不清他们到底是左还是右，所以为此的话，我们要单独的再增加一个 bit， 一个比特就够了，零亦或是一。你应该看懂了，没错，零就代表着比如左孩子，一则代表着右侧的孩子。所以这样的话，我们根据所给定的那个历史的编号，我们确实可以找到当前的最新的版本，而且确切的讲，我们可以找到当前的版本下的左孩子和右孩子各一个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可以根据算法的需要选择向左亦或是向右，就像我们在常规的BST 中那样。你应该记得有一种 BBST 叫做红黑树，在红黑树中每一个节点都有一种颜色，或是红或者是黑。在我们常规的实现方法中，我们往往需要为它指定和记录颜色，如果按照一般的实现方法，确实也需要有这么一个比特，但是我们其实也是不必要为红黑树来保存这么一个比特的。原因非常的简单，我们可以通过左右孩子是否调换位置
就可以判断它到底是红，亦或是黑。而不管它是否兑换过位置，我们依然可以明确的判断它究竟左孩子在哪儿，右孩子在哪儿。当然，这里关于这个比特的省略只是一个非常小的一个技巧，并不是我们这里的主要话题。现在我们回到这里的主要话题，也就是说，当我们采用了两种技巧，一个是允许每个节点任意的长宽、长胖，另一个我们为每一个长出来的分支都加上一个时间标签以后，的确可以使得我们可以自然的从一个 version 转换为下一个 version， 在逻辑上依然是两颗独立的 BST， 虽然在物理上二者的联系更加紧密了。那么从这里也可以看得出来，我们前一个版本相对于后一个版本的差异，最主要的就体现在这种节点上。这种节点每增加一个，我们就会在它的内部多出一个分支。那么总共我们可能会出现多少个这样的节点呢？准确的讲，在一颗 BST 中，当我们做过一次修改，无论是插入或者是删除之后，这样的一种拓扑位置的改变，拓扑结构的改变，会在多少个局部发生呢？